大海刚刚退潮啊，刚下来就发现搁浅了那么多的迷你版小河豚，咱赶紧给它捡起来放在水里边啊，不然一会儿全部让太阳都晒死了啊。这个进来的哥姐们啊，咱给个赞啊，祝愿这些小河豚都能茁壮成长。关注我，看我马上赶紧直播了。